有胖胸有胖肚子很好啊，不是就是我不想要。你知道妹妹你觉得谁最脏？好像有一个人选，一二三，林黛啊，不是，我没有默契，没有林黛也是，林黛也是对不对？林黛也是啦，林黛桌上永远摆了很多奇怪的，他当过我邻居，对，他还把我球衣带回家。来，让我来带你们看看我闺蜜的闺房。哦，我们是闺蜜吗？你不是第一次来吗？我们是闺蜜吧？我们是吗？假闺蜜。哦，是吗？你超不了解我，然后你每次都怂恿我，然后一直放生我。我知道你最爱潜个角落生活。你不握手，吃瓜吃瓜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衣柜。什么意思？为什么这么突然？太硬了吧？好，那你就看一下，看看。哎，对呀，哎，很干净哎，衣服很少。对啊。你知道我刚刚一开啊，我立刻退后，原因是我已经做好准备，它一开会这样砰掉下来。原来你是这样设定的。如果你想，我以为啊，你想体验吗？因为你很随性啊。不是，来我讲，我跟你讲，哎，他答应了，他答应了，不是我，他答应了。你而已，你而已。我说你想体验吗？好像要把你塞进去哦。我跟你讲，我平常就是被那个制作单位，就是制作节目，就是训练，就是塞太多。但是我必须要说，我在休息室坐他旁边，他真的是会一直整理，然后如果很乱，他会很生气。所以我要说，他其实是很干净。OK， 我帮你洗刷这个印象。其实真的要洗刷，因为太多节目组来我家就说，哎，你家可以塞那个什么过期的东西吗？你家可以塞那个什么东西吗？好，等一下要拍，对不对？不好意思，那你这套先剪掉。好，本来他们都会说，哎，你家里可以弄乱一点吗？可以先拍你家给我看吗？太干净了，没有这个效果。他说，哎，可是我们现在来宾大部分都很干净，你可以用乱一点吗？所以我每次出去给观众看到，就是哦，云溪家就是什么蟑螂瓦吉啦，然后就是他们就是塞了这个东西。有今天洗刷了原始这个印象，真的是意外。衣柜对一个女生真的很重要，可以看出这个女生就是干不干净。那大家记得哦，她就是那个会掉出来的。我比较喜欢抱枕，可以上下其手。你这人太烦了，我有体会。我今天到底开了什么人，让什么妖魔鬼怪进来，好可怕！哎，真的是疗愈我一下。哎，你平常睡觉真的会跟他一起睡哦？哎，我跟你讲，因为我平常睡觉真的是喜欢夹着东西睡。你说这样子吗？对，然后这个长度真的刚刚好，因为它本来就是给人家抱的抱枕。那个如果就是烫完发情的时候可以加减用一下。不行，那是你妈，你看好，你看加减用一下。你妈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他喜欢这个，他喜欢。不行，这样子。好了，好了，去啊。好了，哎。你身后还有一个柜子，我身后有一个柜子，对，秘密，有秘密。你以为我没有放过你？对啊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第二支胖完 ，surprise！ 是什么？哎，蛮整齐的。哎，你跟我一样哎，我之前也曾经有过像他这样子，买了一堆袜子，然后都不穿。你看这都新的，我跟你说，好可爱哦。我这整袋都是新的袜子，哎，好扯哦。我想说到袜子，我想到一件事情，如果你上班没有梳袜或是转袜，你就找云溪就对了。我可以作证，因为我之前你之前有订那个袜子，丝袜，我那边还有十几二十，我要用不到，对啊，我今天要带来给你的袜子，我要带来给你，你来我家还不给我，怎么意思啊？你要送你不给他，还想要来我家吃我的、喝我的、用我的，这啥啦？我在捡棉絮裤，棉絮袜，这是那个谁之前有人要来住我家的时候哦，其实都很可爱，而且它材质超好，这个可以送我一双吗？啊，我冬天没有那个，哎，我喜欢这个。啊，你不是听说你不是喜欢白色？哎，白色有另外一个，没有，我喜欢粉红色，没有白色的。Oh my god！ 这个我很多对，我也这个我就是，他就是批发这个，他就是批发这个。Oh my god！ 你知道为什么我每次要订那么多？我每次丝袜一订就是100双跟200双，比较便宜吗？对，就可以省运费，然后我可以跟那个厂商凹。哦，他爸爸零售卖给你们，哎，你好像做生意。我跟你讲，他竟然连女孩钱都要赚，不是不是。我买这个，我不是也要花钱？这个还要上那个 B B 要 B 啊！注意一下，不要本性。我看得见钱呀！哎，我还帮女孩省钱呢。对，因为其他是原价卖，对，我是原价卖。哎，好可爱。
害哟、喔！你这都日本买对不对？对，一看就是日本的，因为我之前也是，因为这个也是啊，这个日本超多，对啊，也是日本。对，然后重点是买回来一双都不穿。哎、欸，我也是、欸，我也是，我其实买超多这种袜子，神经病。你知道那时候我收集了一套迷之鱼的，然后还有猫咪系列的一堆。对，我就觉得我总有一天会穿到，但是我跟你讲，就这种心态，因为我那时候也是，而且我去买袜子，我会觉得说，哎、欸。这以后我可能会搭配什么什么，我会穿到，我又买了。没有，我跟你讲、欸，我后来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我后来要搬家的时候全部断舍离，原因是你看到这些你还是舍不得穿，所以你搬到新家你还是会放在那，然后我到时候就干脆好，那我就眼不见为净，好啦。哎、啊，我想要这双，不要，这双我这双可以换。哎、欸，这双很可爱。哈，你那双还发挥？哎、欸，这个起毛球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这个调皮版哈喽啊，这是我刚进你家踩的、欸，不可能啊。欸Hello， 我家有养小狗，不是养小鬼啊，养小狗。所以我每天都会在那边吸地板，你最好吃的东西。这个是我们球场穿的，他、欸、他可以穿一下。不要，我要这一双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要这一双。有看过石原穿豹纹吗？大家想看我穿少女心的袜子？谁想要啊？哎、欸，我真的没穿过豹纹的东西，我从来没穿。我从来没有看你狂野。我也没，不是谁会在脚底狂野啦？我没有看过他本人长这样、欸。男生有脚趾控吧？真的有。你说男生脱掉鞋子，然后发现你穿着豹纹的袜子，就兴奋吗？而且我跟你说，男生一定不懂我们为什么女生要穿隐形袜，因为他其实就长这样。对，而且隐形袜为什么还有豹纹？就看不到，我看不懂啊。走个台步快点。谁要穿豹纹袜子走台步啊？2024伸展台。而且连胖完都跑来看了，哇！你帮我吧！你真的不要说我对你不好，虽然你每次都爽约我，我就大方把这双豹纹袜送你。真是谢谢你哦，真不要。那我明年继续做好朋友吗？明年我们还要坐旁边吗？坐旁边的，因为我们休息室坐在旁边，坐旁边。那这个豹纹袜就是我们的友情证明，也是蛮薄肉的，很薄的袜。来来来，你干嘛翻我衣柜啊？我来帮大家翻到了回忆的部分。你说你的回忆吗？你也是我的回忆。这个是女孩趴的，对吧？你看，专属否女孩，这个是球迷，球迷都买不到。这个很好看。还有这一件也是，而且这一件是那时候我们每个人都不一样。对，这好像听说那个谁颜色不一样，对，全部的他没经历过，每一个人都不一样。这两件我们都没，我们两个都没经历过。而且以前都是拉米狗是只有都十号，对，都是十号，十号队友。对，因为我是转乐天的时候才加入，乐天第一年。你看，像这个就都已经有背号了。对。但他们是十号，超有意义的。哎、欸，你们可以出一本那个进化史，就是好像有就有哎，出去的写真就是进化史，很酷哎、欸，不写真那个桌历，桌历啊、嗯，这很酷哎、欸，这很酷啊，都是 LM 时期，有没有回忆杀？回忆杀很棒的，对啊，然后还有这一套。欸短命的、啊，真的、欸。可是我很喜欢这一套，我也很喜欢。欸、你就是本 MV 出来的，很像那个女团偶像。哎、欸，这个超可怜的，拍 MV 穿过那么一次，然后好像女孩她有跳过一次，就没有了。超可爱的，好短命哦、喔，真的，只穿过很新。要不要换一下这个？让我们看一下你说换这个吗？对啊，那我们看一下女团偶像。哎、好，去换，去换。好啦，欢迎。你有跳过啊？我凭着我的身体记忆。好，五六七八，来上瑞秀天上，五 A O A O， 三四，来上瑞秀天上，五 A O A O， 有点害羞。这件真的好可惜，好短命哦。超级耶，还是你家有穿上出去到垃圾？对，有一个皮带。可以穿上出去买饭呢。去买饭，到垃圾也可以。你有毛病吗？欸、是不是变胖了最近？哦、我记得你是扣这个洞吗？哎、欸，你最好记得，最好记得了。记得你是扣这个、啊。哎、欸，对耶，你看有折痕吗、欸？有、喔。现在扣这个退两格了。我想办法把它扣回去。哎、哦欸，可是我要跟大家说，我再说一次，他每一天都在跟我说我变胖了。对，哎、欸，都没有人相信我变胖。然后你知道他怎样吗？他就说、啊，你看我这个胸部太胀了，太大了，真的。真的，他每天我就说你这样有胖胸有胖肚子很好啊，不是就说我不想要，你这样会没朋友，不是，你这样会没朋友。
有，对对对，我要解释，因为我们每次穿衣服都会把这个区跟这边遮起来，对，所以没有人相信我变胖。你确定要摸来，给你摸一下。这在干嘛呢？哦哟，哎呦哎呦哎呦，有肉吗？这，可是他腿真的还是很细的。哎，那你觉得谁最脏？你说整洁，因为我刚刚说它是干净的啊。哦，我想想，我好像有一个人选，一二三，林黛啊，不是，没有默契，没有林黛也是，林黛也是啦，林黛也是啦，林黛桌上永远摆了很多奇怪的，他当过我邻居，对，他还把我球衣带回家，他安慰你带旁边的球衣，我跟你讲，对，他上次带惠妮的回家，哎，他一天到晚拿别人球衣，他这个人都一点都不盯紧，他不会检查说哦，对，这是我，他只要看到。桌上以后就这样抓，我们都会想说，明明就有号码，你为什么要拿别人？对，然后他就是会拿错。重点是哦，你永远他都会有一个状态，你会很想塞爆他，就印象说，啊，这不是我的吗？哎，怎么不是我的？每次都要给我演这一出，哎，我大问号。而且坐到旁边，那个桌子是没有界限，完全没有，而且他越追越过去，越追越过去，一直往那边，他的一直无限扩张，哎，这实至名归，对啊，这就他了，我刚就是脑中就是第一个浮现，因为 Yuri 也是一个偏迷糊 ，Yuri 也是，我刚刚有想想 Yuri， 对 ，Yuri 近期内我觉得他还好，原因是因为他都没有太少上班 ，OK， 他怪物很忙，他现在的桌子会被别人堆垃圾，对，然后位置永远都。没开封过的衣服，因为他没来上班，对，他的所有发的东西都没有开封过。对，他说：“哎，这件不在我家哎，啊，这个有没有在球上？我根本没穿过，在球上吗？啊，有可能，有可能，我那天没有去上班。”你觉得？你觉得很像哎？可以坐一起，因为真的就是这样。以轩哦，以轩好像没什么，以轩好像，以轩其实蛮干净的，是吗？啊，很像哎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啊，有这样，有像哎，有哎。语速比较慢，哎，对，他每一次，每一次会拉，而且他都会拉，他很高，你说，哎，而且他有一个笑声，你模仿一下，他笑声怎样？哇，他的笑声我不知道怎么模仿，很难学，很难学。哎，怎么想的？不是，绝对不是，你每天打，你笑得太假掰了，你真的很难，很难。可是他有一个，他特别知道你在说什么，帮我们放回放，来回放。我真的觉得，如果在女孩秀也是里面装了 GoPro， 很好笑，可以出一季的实境秀。哎，我觉得点击率很高，超好笑，我都被滑下去了呢。以为自己奶变小了，不会了。